播吧。9月11日讯，据媒体消息，目前米兰双雄即将与市政府重启谈判，主要的提案是长租99年圣西罗梅阿查球场。另外，球场的翻新也在议程之中。媒体称，长租99年尽管在形式上和买下球场仍有区别，但在本质上已经差别不大。不过在最关键的费用上，米兰双雄和市政府方面还没有找到解决方案。媒体表示，三方再次坐在谈判桌上也像盯着一点，那就是不论是米兰还是国米都已经不太可能考虑寻找新球场。另外重新提上日程的还有球场翻新方案。据悉，双方希望能将球场整修，为一座更现代化的场馆。媒体表示，目前两队与市政府的谈判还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，但最关键的是，眼下两队都已经准备好了进行对话，这与此前的情况也有很大不同。漫长